花莲县子午县文教慈善协会连续十年举办了春节前爱心米的发放活动，今年募集了4000多公斤白米，要发送给花莲市有1100户的边缘家庭。协会志工热心帮忙装袋发送，而莲花狮子会也在现场为民众来免费测量血糖。除了关怀弱势家庭，也提醒大家要注意身体健康。一大早，会员们自动自发来到协会帮忙，有的搬米，有的贴纸条，有的负责分装。这是花莲县子午县文教慈善协会的爱心志工。理事长赵瑞平表示，每年春节前夕，协会号召会员和许多的企业社团个人一起来捐募白米，要帮助弱势边缘户。因为我们知道很多在我们社区里面近贫的民众，他并没有得到社会那个政府公部门的补助。那我们在很多里长的建议之下呢，觉得说我们这些近贫的民众，我们可以来对他们做这种春节前的一个物资的发放。我们这一次哈，今年总共我们有募集的1100份的这个物资，那我们这里面都是白米哈。那这个物资的这个募集哈，就是经由我们在LINE 哈跟 FB 上面转传之后。很多社会的善心人士哦，看到我们有这个动作，一份是300元的这个物资的这个金额，他们如果要的话，就联络我们的工作人员，然后就缴交这个捐赠的费用，然后我们就采购我们的这个米来赠送给我们的社区民众。今年子午县文教慈善协会募集了4000多公斤的白米，要分送给1100户的弱势家庭。创会会长江如林和多位的里长们也在现场协助发放作业。除了白米发放，现场还有莲花狮子会的会姐们为民众来免费量血压。子午县文教慈善协会除了关怀弱势民众，也提醒大家要注意身体健康，希望乡亲都可以平安过好年。谢吕慧欢是报道。